榴莲的功效与作用禁忌。榴莲又称勺子、麝香猫果、金枕头等，有水果之王的美称。果肉颜色淡黄，且有一股强烈的气味，原产于东印度和马来西亚，后来传入菲律宾、泰国、越南等地，中国海南也有少量栽种。榴莲果肉含有多种维生素，除含有很高的糖分外，还含有淀粉、蛋白质、脂肪、钙、磷、铁等。榴莲中所含的膳食纤维能促进肠蠕动，有开胃、促进食欲的功效。榴莲性热，可以活血散寒，缓解痛经，特别适合受痛经困扰的女性食用，还能改善腹部寒凉，促使体温上升，是寒性体质者的理想补品。榴莲含糖和胆固醇较多，肥胖人士、糖尿病人、高胆固醇血症患者应忌食。榴莲的含钾量、热量较高，肾病患者、心脏病人应少吃。另外，阴虚体质、气管敏感者、老年人也不宜多食。此外，榴莲和海鲜一起食用会导致肠胃严重不适，榴莲和酒一起食用会让人醉酒不醒，对身体伤害很大，榴莲和牛奶一起使用有发生猝死的可能，榴莲和可乐一起食用有诱发心脏病的可能，榴莲和茄子一起食用容易上火。